这一批人，然后没有办法推动这个轮转，然后让其他人入住到社长，并且保留。那另外一个部分是说，柯文哲过去在八年之内都更只有十案，这个黄埔刚刚在提到都更的时候，您有什么样的效率，就是可以比柯文哲做得更好？我想第一个部分，我们不会特别去做数字，各位是说我们就是我再讲一次。你说要盖几户，我们预算都编了，地点都选好了，还是被删了。也就是说，不是你要盖几户就盖几户，这是第一点。台北市的土地有很多的储备基地，中央也在台北市找很多的地，现在都在开说明会，但地方的抗争还是很大，所以我不会空泛的说我要盖几户，而是可以盖几户，哪一些地方已经可以盖，正在盖，可以或者是预算不会被删的盖，这是第一点。第二个，刚刚讲的这个，我刚刚讲那个是未来的人口结构可能会有调整，所以我们会保留一定的比例，但不会影响到社宅的轮动。但是有一部分的比例是让有一些年轻人他是可以有机会在台北置产，他会多愿意为这个社区贡献，这个是要提供他更高的意愿对社区提出服务。因为现在台北市社宅里面的青创户在社区里面照顾老人，协助双亲的家长，做得非常非常多的社区服务。我觉得鼓励社区服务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，但是它不会影响到社宅的居住的轮动性。那第三个，对于都更，我刚刚再说一次，都更难的不是法令，都更难的是人心。所以人心的部分是政府需要花时间去协助去磨合，所以不是我说要都更，这个社区就会蹦跳出来跟你都更。这边有两个很好的例子，400多户，你要谈多久？我在内湖南港区，我协助了至少8到10个社区的都更，20多年。刚刚看到的里面有一个叫吉祥区的，联邦和嘉欢3个区，富贵区、吉祥区还有如意区，现在全部都更新完成，都已经入住了。过程中就是最难的其实是沟通，所以都更重点在于资讯透明，然后程序简化，然后让住户相信这些是真实的，然后权力变换，然后所有的容积是可计算的，这些东西清楚了，大家就不会有疑虑，不会互相猜忌，都更自然会很顺利的进行。所以都更最难的真的不是法规，不是我们，而且很多法规是中央的，谁都没有办法改变。那台北市可以用策略型的容积率奖励，包括刚刚讲的公办都更，我们可以要求它回馈公共设施。可是最重要的还是回到市民本身，政府要做的就是现在的都更中心挨家挨户的去说明、去解释，让大家相信这个都更的程序是透明的、是公开的，都更的结果是不会有任何人可以私相授受的。这个我觉得是比任何的状况都重要。